尼泊尔山区下着倾盆大雨，翠花带着二妹来到山里捡鸡枞菌。不得不说，二妹也是真够苦命的，大雨天的还要跟着翠花来捡鸡枞菌，真是太遭罪了。今天的鸡枞菌由于雨下的特别大的缘故，品相也不是特别的好，看起来都挺蔫哒哒的。所幸的是，还好这玩意儿在尼泊尔山区最近这几个月都特别的多，天天捡，天天吃，天天造，都不一定能够把它们吃光。那어르기 사치가 가지. 언제 사치? 따자 어제 마충로. 여기 어떠래 저래 그래 저래. 선물 문제 아주 흔히. 捡好鸡枞菌后，翠花又带着二妹来到不远处，收割了一些较为脆嫩的嫩草，准备带回家给她心爱的洋洋饱餐一顿。翠花捆好嫩草后，他们今天在地里的工作就算正式完成了。她吩咐二妹背着装有鸡枞菌的袋子往前走，给自己引路，而翠花则背着一大捆草跟在身后。不得不说，虽然翠花对每个孩子都做不到一样的公平，但她在干活方面确实非常的勤快能干，算得上是一把好手。走了半个多小时，翠花和二妹终于返回了独栋小洋楼。翠花把这一大捆嫩草赶紧给送到洋洋的别墅里去。这两只怀孕的母羊，小编也曾说过，现在他们是翠花的重点照顾对象，比她照顾她最心爱的小包浆还要上心不少。他们的家庭地位，毫不夸张地说，虽然他们是动物，但是也仅次于铁柱和小包浆在他心里的分量。甚至翠花为了他们，每天还不惜多次走5、6里的山路，为的就是专门去给他们精挑细选割一些最嫩的嫩草给他们享用。不过站在另一个角度来看，翠花现在把这2头母羊当作活祖宗来供养，也在情理之中。毕竟有孕在身的母羊，那就意味着以后家里的羊又能多几只，到时候多几只了，卖了钱又可以供孩子们上学读书了。翠花回到卧室的厨房中后，她的男神铁柱早已把饭菜做好了，现在他们一家可以美美的干饭了。翠花一如往常，给每个人都尽可能公平地分到一样多的饭和菜。小包浆不是特别想吃饭，他想吃方便面。为了不让他哭闹安慰他，翠花也是直接给了他1包方便面，让他细细享用。Gani mami ibo, gani cakap aku sini. Diri seperti nak, otot ni. Jadi maaflah kau. Dulu lagi macam, main. Maaflah kau ni. Udah marah. Udah marah. 拆开方便面袋子后，小包浆并没有着急先享用方便面，他只是把里面的辣味油包给拿了出来下饭用。一会儿等吃完饭后，再把方便面当做零食来吃着玩。Dulu pas ayo. Rồi nhưng chắc là người bắn gì? Được có trả mãi nhiềuมั้ง. Kau sudah banyak kau ni nak kamu lagi kau ni cak batli. 咬了老半天油包，小包浆终于把油包袋子给撕咬开了。小编本以为他这次又要吃独食了，没想到今天的他却异常的乖巧懂事，他人还蛮好的嘞。他直接把油包挤在了盘子里，和二妹一起享用，实属难得呀。在这里，小编还是得夸一下小包浆，
给他点一个大大的赞，也希望他以后能够再接再厉，持续的发扬爱分享的优良作风，不再作妖，不再吃独食，不再欺负二妹和三妹，努力的成为一个咱们都人人爱的好孩子吧。老板兄弟点了就老水嘛，温不是？这不是那些。那能怪严一？Gue tulu. Kau dah ni tulu ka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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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kau. Tulu. Itu ya.给我一个。不是我先穿。